所以你们觉得第四个女孩子应该会是什么样的？肯定是一位犀利的姐姐，就是那种自带喷气筒那种，啪啪，气场犀利姐，就像静姐这一型的。我不要像我这样犀利，稍微有点犀利就好了，就可能轮廓更分明一些吧。对，我觉得应该就是跟这三位不太一样，不然的话没有意义啊，来了就都一样。如果你们三个女生是她们三个女生，然后这个时间有一个女生要加入，你们会很期待还是很不开心啊？不开心谈不上了，会有压力吧？不会。怎么会不会？你这样如果有很喜欢的男人就会有压力，没有就不会。对，好期待哦。看一下下一段，一对一约会，大叔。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好适合这种场景。哦，跟坐公交车那段一样，那个女的来了看选谁。哦，是这样啊。哎呀，哇，你们都穿好正式，我就哦，你正常，因为你运动员嘛。没有啊，还好吧。他吧，对啊，浦江啊。浦江非常正式，浦江还敷脸。因为我上班，你也穿得很正式，牛仔裤。我觉得他们都很紧张，感觉好像要被面试那种。这可能又一次落单，他们觉得，因为不知道有女生加入啊。所以叫这样对着空气吃饭吗？就是有一个人即将会对着空气吃饭。哎，这里面还有选座位的问题，就女孩子走进来之后，是不是要选座位？事实先提了，有可能对着空气吃饭，就证明他其实是最担心的那个人。对，其实不要落单。我听到了脚步声，来了，来了来了，高跟鞋，高跟鞋的声音。这谁？这是珍珍。